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爬 Mountain Wilson Trail。哦，我们在这儿。我们刚刚经过了 First Water 了，然后现在已经到了 Lost Canyon 失落的峡谷，进入森林阴影区。红尘就走这个路，什么感觉？能走一天。宝宝呢？能走一天。宝宝也能走一天。我们已经到 Ultra Camp 了，然后这就是 Midpoint。这历它现在已经没有 camping 的地方了，但历史上这是一个 camping 的地方。喝了肥宅快乐水，我就在这了，真的。我们现在在 Manzanita Ridge Trail Junction， 然后呢再往上走就是 Troll Road， 然后就会上到这个。Mountain Wilson Observatory， 鹏哥，我鹏哥刚被蜜蜂叮了，登顶的最后一段路，已经下午3:30了，有种中国山水画的感觉。现在从赤油的地方走到公路了，然后前面就是。Mountain Wilson Observatory Skyline Park， 我觉得应该就是，我们的终点。现在我们到了咖啡这里，但咖啡已经关门了，所以我们就在这儿自给自足吃东西。在这个 peak 就可以看到这边全貌，然后呢，好像这边有点。这边是 LA 的downtown， 但是雾有点大今天。这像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观景台。取名 Mountain Wilson 是为了纪念这位 Wilson。 我们准备搭顺风车下去，是我们三个换在这里，看有没有人还愿意搭我们顺风车。我们刚刚坐上了好心人搭的便车，然后把我们送到了山脚下。现在我们三个人坐在马路牙子这里 ，Halfway Mountain Wilson Trail。